据美国商业内幕网站3月6日报道称，3月5日，美国海军首次派遣一艘搭载 F-35D 战斗机的两栖攻击舰出海执行任务，计划在亚太地区部署这些战机。报道称，美国已经制定一套新战术，以充分利用 F-35B 战斗机的垂直起降能力。这种能力使得该战斗机非常适合主宰亚太地区。 F-35B 美国商业内幕网，装备 F-35D 的美国海军陆战队第121战斗攻击机中队 VMFA-121 被部署在黄蜂号两栖攻击舰上。该舰甲板面积较小，在接受特别改装以搭载 F-35B 战斗机之前，通常搭载要是垂直起降战斗机和直升机。海军陆战队第31远征队指挥官泰伊·华莱士上校在美国海军一份新闻稿中说，这是一次历史性部署， F-35B 是为海军陆战队地面部队提供支援的性能最强的飞机。报道认为，此次部署标志着多年计划的一个顶点。从一开始， F-35 的设计工作就考虑到要兼容短距起飞和垂直起降型号。最初 F-35B 的大型升力风扇和独特性能迫使研发人员在设计上做出妥协，这导致了各种难题、折中方案以及代价高昂的长时间延迟。报道称，美国还是比中国、俄罗斯等其他国家抢先获得了一款隐形舰载战斗机，这款战机能够争夺空中优势，实施精确打击以及渗入敌方领空，并能够与美国海军两艘导弹驱逐舰协同，为建设导弹打击陆上目标提供指导。黄蜂号两栖攻击舰上的战斗攻击机中队还就一套新战术进行了高强度训练，这套战术旨在维护美国在亚太地区的主导地位，飞行员和维护人员充分利用 F-35B 战斗机短距起飞和垂直起降的能力，训练如何设立燃油和弹药临时补给点，以及如何快速让战机再度投入战斗，就像机械师在美国汽车大赛中提供加油和维修服务一样。黄蜂号两栖攻击舰维基百科。此外， F-35D 战斗机还可选择配备一门航炮，为海军陆战队登陆作战提供近距空中支援平台。报道称，这样一来， F-35D 就成为一款非常适合部署在亚太地区的隐形战斗机、轰炸机、侦察机。 F-35D 进行全外挂试飞，共挂载了4枚 GBU-12 激光制导炸弹，每枚重230公斤，2枚 AIM-9X 格斗导弹，以及中心线挂载的隐身航炮吊舱。图片摄于2015年4月。报道称，美国海军陆战队退役中校、前 F-35B 战斗机中队指挥官戴维·伯克此前对美国商业内幕网记者说，海军将首次在正在海上执行任务的军舰上部署第五代战机，该舰部署在一个高度争议地区，充斥着地缘政治风险和争议，形势相当紧张。他补充说，第五代战机现身太平洋地区的含义再怎么描述也不过分，他们将提供让无人知晓其存在的能力。报道称，中国已在努力推出自己的隐形战机，许多人认为这些战机是对美国在该地区空中力量的一个回应。